过敏性鼻炎夜间咳嗽怎么回事？王丽一，主任医师，耳鼻喉科，北京医院。空气当中的某些成分呢，落到我们鼻腔，引起来过敏性鼻炎。如果这个颗粒比较小，那么鼻腔呢、鼻毛等等这些结构没有拦住这些过敏源，随着呼吸往下面走，就会累积到咽部、喉部以及气管等部位，引起来刺激性的咳嗽。那么这种咳嗽呢，往往在夜间呢比较明显，因为夜间呢迷走神经兴奋，那么就会刺激过敏反应会加重，分泌物会比较多，特别是白三烯类的受体啊，这些可能会更明显一些。那如果是考虑这方面的原因呢，在治疗的时候呢，一定要用一些抗过敏的药物。过敏性鼻炎出现了夜间咳嗽，大多数考虑过敏反应向下累积到咽部以及喉部，甚至气管的黏膜，叫过敏性的咽喉炎，或者叫咳嗽变异性哮喘。其实的发病机理都是一回事儿。那针对夜间咳嗽更明显呢，这种大多数呢，这种过敏反应是位于下呼吸道，所以我们常用的白三烯类的受体，而不像过敏性鼻炎用的抗组胺类的受体，常用的像孟永斯特啊、吡唑斯汀啊等等这些，往往有比较好的效果。专家提示：过敏性鼻炎夜间咳嗽，大多数是空气中的过敏源，随着呼吸向下累积到咽部、喉部、气管黏膜，导致的过敏性咽喉炎，也称之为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可以使用白三烯类受体拮抗剂进行治疗。